大家好，欢迎来到小蜗牛在囧途，我是岛主。现在呢，我在广西的北海，目前也驻车在一个停车场，应该是啊，这是一个私人的停车场，有水有电，一天30块钱。稍后呢，我会发一个就是详细的这个营地介绍啊。那今天给大家分享点啥呢？今天分享一下就是我们房车啊，尤其是这种拖挂房车，我们配这个空调的时候要做哪些考虑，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那在我前面呢有2辆拖挂房车，都是同一个牌子的啊，费德姆的。那这辆是我的，这辆是邻居的哈，隔壁2个小美女的。那我这个车配的是一个多美达的顶置空调，那它这个车呢配的是一个家用空调。我们过去看一下，这个呢就是我的蜗牛3号啊，多美达的顶置空调。这个空调制冷效果是没问题的，但是因为它是定频的，所以噪音要大一点。这个如果再换成那个变频的，噪音就要小很多了。然后呢，它优点就是说它的耐用性比较好啊，适合于就是说车上比较用，抗颠簸呀，包括这种故障率也都很低。这个车应该是用了有多久了？也去年5月份，快1年了，10个月左右了，目前没发现过任何空调方面的故障。然后呢，外机呢是在上面的。那这个呢就是隔壁车友的车啊 ，Hello， 来看一下啊。然后呢，它这个空调呢，就是也是隐藏起来的，在这个柜子里，它就装了一个康佳的家用空调。然后它的外机呢，就在这个下面了，把这个下面这个整个橱柜啊，都装上外机了。那它的好处就是，当时也是我建议这样装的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在轴的上面，轴在这个位置嘛，这样的话呢，轴的附近呢，它稳定性要好一点，不破坏原车的配重平衡啊。那缺点呢，可能就是这个地方要占地方啊，这里呢也是占了一个储物空间。那还有一些车呢，空调的外机是放在这里，包括很多小伙伴呢，跟我说，就是啊，也是跟我一起团购这个费德姆房车啊，这款460定制版，他很想把这个空调外机放在这里装个家用空调。那这个我是不建议的，为什么呢？因为它整个原车的设计啊、平衡啊、配重啊、稳定啊，在这个地方都没有这个重量，因为它的一个外机的重量有25到30公斤。所以还是比较重的啊。那你加重了之后呢，势必要加大前车的一个压力和你的整个梁的一个压力啊。所以这个抗颠簸性啊，各方面呢，可能就是其实也可以装这么说，但是就是相对可能就是它的稳定方面呢，包括梁的承载方面呢，相对就要差一点了。但是有很多厂家呢，就是基本上客户呢提出来的反正说怎么装就怎么装，都给装上了，但这个我还是不太建议的啊。虽然装这个位置呢，确实又省空间啊，然后散热又好啊，通风也好，但是缺点呢也表露出来了，就是它整个的一个配重稳定性啊，这个还是看个人需求，因为我是不建议的。目前像我这款车，目前啊在高速上每小时80、90公里的时候，有大货车、大巴车超是不飘的，那就这个呢就归功于它整车的一个稳定平衡。啊，这一款。那刚才说了2款空调了，还有一个什么空调呢？这种窗机空调啊。之前看过我视频的小伙伴有看过我的蜗牛1号，就是窗机空调。窗机空调呢，通常会装在车的尾部，大概这个位置，或者装在反正床的下面啊，直接对着吹，是这样的。还有一种空调呢是抵制空调。那抵制空调呢，就是顾名思义，就是房车底部安装的空调，但实际也没有装在底部，实际它也是装在这个舱里边啊。那这个就是它的。刚才说过了，它的那个外机家用空调的外机到这个位置。那抵制空调呢也是这样的，它可能也装在哪个舱里面，或者是卡座下面，或者是这个料理台下面的舱里边啊。然后通过管子把那个冷气输出去。耶，你在玩我的空调是吧？还有一种空调呢，就是我这种的12伏空调啊，它是属于是车用空调，有12伏、24伏的。那它这种空调呢，就是它的内机是这样的，里面有个内机，外机呢我是装在了车后面的底下啊，装在这个位置。那这种空调呢，通常它的制冷量是有限的。为什么我们 B 型车选这个呢？因为它就是虽然它有限，但 B 型车空间也有限的，所以这样一搭配，而且还比较省电，还可以。所以就用这款车用的就是这个，属于是按道理说大货车驾驶舱专用的空调，大货车。然后它有24伏的，那它又生产了12伏的，像我这个就是12伏的。那这几种空调都有用，根据不同的这个。你整个内装的需求啊，布置的需求和你自身的需求啊，那就是说有不同的空调呢可以选择啊。有些厂家可能就是固定什么空调就是什么空调了，
那有些厂家可能可以选一下。那我建议大家选空调的时候一定要考虑它的重量啊，重量，因为什么？因为甭管玩自行车还是拖挂房车出行啊，安全永远是第一位的。那对于拖挂房车来说，它的稳定性就它的稳定安全性应该是第一位的啊，我是这样认为的。所以我建议就是说，我们选空调的时候还是充分考虑它的一个配重、平衡、稳定。因为一个好的房车啊，它就是说那个面向市场的之前它会有多种的测试。那最重要的一个测试环节就是它在高速行驶的稳定性啊，比如有横风的时候、下坡的时候啊，然后那个大巴车、大货车超车的时候，这种风的引力的时候，它的一个稳定性啊，是不是很优秀，是不是稳定的好，这个直接涉及到安全方面。所以单纯的不是我们很多小伙伴说空调外机我想装哪里装哪里，空调想选什么样想什么样的，那选之前你这个要慎重。可能有些厂家会负责任告诉你说这样装可能会怎么样，不建议。那有些厂家可能你说装他就认为没问题就给你装了，那这样的话可能导致你后面的一个使用的一个安全的一个隐患啊。那这是几种空调我说完了。那我如果就是按照我目前的玩法再选什么空调呢？这个大家可能会很意外，我不会选空调，我会车里多加一些风扇包括我现在准备去买一些风扇，因为来这边有点热了嘛，基本上这个温度27、8度啊，30度以内啊，风扇就都可以解决掉了。而且跟着季节走，我是没必要装空调。那这个呢也是根据个人需求的。那有些人呢，可能他就是说，比如你的车可能要就是不长期出去玩，可能在家也要用，对吧？可能停在院子里了，或者是停在营地，停哪里了，需要空调。这个呢，我建议啊，就是还是装一个房车专用的空调。比如说我那个空调嘛，就是属于性价比高的一款啊。我这车是我的啊，多美达。但是它有个缺点啊，这个空调缺点它就是定频的嘛，耗电高，噪音大。但是你可以买一个好一点的，就是它的变频的啊，原装进口的变频的多美达顶置空调。那价格呢也贵一些啊，可能要8、9千、1万多这样一个价格。那这个空调呢，应该也就是4、5千块钱，这个多美达的，所以说它的价格差别还是很大的。那你家用空调呢，可能也就是2000块钱左右，2、3千块钱的样子，对吧？所以说这个也看个人的需求。但是我如果用啊，就是可能还是会选择这种专用的空调啊，选择变频超静音的那款的，相对就要是比这款要省电一些，噪音小一些。但是这2年如果让我重新选车的话，我肯定就是不装空调的。边疆万里行，按照季节走，不装空调啊。车本身的载重，你看这一个空调30、40公斤，40公斤左右，那空调去掉了，这车整个轻了40公斤，对吧？然后面积还大了，像它这车就是没有顶置空调之后，铺了1200瓦的太阳能板，用电非常豪横，属于用电无忧那一种的。好了，这就是我玩了4辆房车啊，然后对空调的一个分析及经验分享，希望能帮助那些正在选购房车的小伙伴选到自己合适的房车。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喜欢房车生活的小伙伴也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信公众号小蜗牛在囧途，里面有我私人微信，有事您留言。好了，今天就到这里，拜拜，跟老爸赶海去了。